位朋友，大家早！今天温度有点低，10几度，但是出太阳了，非常暖和。那今天来这个地区呢，主要今天的景点都是由弟弟规划的。那今天在这里面也会跟大家分享说，弟弟怎么来规划今天这样的行程哦，教大家让小朋友来规划行程。那今天到底我们在哪里呢？看下去 ，Go！ 欢迎收看《走跳台湾》，我是带你上山下来的史蒂夫。今天要带你去新北的满月园国家森林游乐区。从停车场过来，还没开始进入园区之前，就要先走一段哦。我们从售票处走到现在位置在这里。那整个满月园里面有几个瀑布，有处女瀑布，然后还有这个满月园瀑布，但是满月园瀑布在12月现在还在整修当中，所以去不了那里。所以我们要一直走去处女瀑布看看这个一个观瀑亭，好，再回头。茶叶蛋、肉粽、美人汤、冰奶茶、热奶茶、咖啡，看一下猪血糕。你跟爸爸讲一下你规划的行程吗？就从家里到那个满月园停车场，要1小时。哦，你花开车1个小时。然后从满月园停车场走路到那个满月园游乐园要12分钟。哦，停车场在外面，走进来里面要12分钟啊。然后游乐园是吗？森林游乐园，然后嘞？然后那个可以到那个拌面店吃饭，然后本来有规划一个拌面店要吃午餐的，出去要开车要半个小时是吗？嗯。然后你这个是什么？3分钟。3分钟就到了。哦，好。然后嘞，这个嘞？然后那个，但如果那个拌面店那个如果没开的话，可以那个带东西去，然后再或是在这个满月园游乐区吃。哦，你本来有 Plan A， 就是说我们可以在里面逛完之后去外面的饭面店吃午餐。啊，如果情况不一样的话，我们就 Plan B 是吗？就带东西进来里面吃。然后还有 Plan C 是不是？所以如果园区里面好吃的话，饿的话就在里面吃是吗？那我们现在是 Plan 几？C， 我们在 Plan C， 我们在里面吃是吗？也有 B， 我们有带水果。啊，带水果，买了 Plan B 带水果的地方啊，好。那弟弟，你是用什么东西规划的？用那个。用什么？电脑啊。电脑的什么 ？Google Map。Google Map 去规划，那你都怎么规划？你都先那个乱点，就点到一个地方，然后那个再规划。家里到那里看要多久，然后几点开门，就知道要几点出发。哦，那是玩的地点是吗？然后除了规划地点，你还会顺便会想到什么？看要玩多久啊？那个关门时间跟开门时间，就知道要玩多久。哦。如果要在外面吃的话，它那个有一个附近，我就点那个附近。哦，在要去玩的地点附近，是吗？然后呢，它就会显示什么饭店还有医院跟餐厅，我就点那个餐厅。哦，点餐厅。然后就旁边就会有一些东西，我就随便点一个。好，你很厉害哦，谢谢你规划啊，弟弟。来，
各位朋友，我们上次有一支影片是那个去净滩的哈，要减速。那我们呢，后来在网络上面找到一个很好的东西，这个东西既然我们要减，因为你如果出来玩，或者是早上要带早餐的话，你可能会要用塑胶袋或者是塑胶盒装。塑胶盒装出来玩的话，就会比较不方便，因为它体积很大。那像如果找这种塑胶袋，然后可以重复利用，然后用多次的话，吃完的话体积会变很小，会变很空这样子。所以在网络上面找到这个塑胶袋，而且这个耐热，如果玻璃一般耐热要用玻璃的话又太重。OK， 所以我们这次出来就顺便带这个来装水果来这边吃，来这边享用。这个叫什么？所以这个叫什么？细胶密封袋。哦，细胶密封袋哦，材质细胶的密封袋，这个很耐用，可以多次使用，重复利用啊。好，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水果，那妈妈准备的水果。吃完了午餐，带我们要去处女瀑布了。哦，前面都比较好走，再来就是这种阶梯式的往上了。0.9公里，然后再I'm from 10 years in the future. I'm older, can't you see? I've got wrinkles on my fingers. You'll regret the Hollywood life. It'll be hard to look at someone in the eyes. You got all the money, but you don't have a soul. You'll have 哇，对，处女瀑布到了，超美的，来来，美丽美丽。然后这种光刚好有彩虹在那里。分享一下，让小朋友自己规划行程，然后当导游带大家全家人出门的一些好处哈。第一个，他们小朋友对时间的掌控性会更好一点。那比如说早上几点要起床，不会赖床；几点要出门，不会穿衣服，不会拖拖拉拉的。然后景点跟景点之间的时间怎么安排，他们会更有掌控度。他们会想去很多地方、很多景点，但是他时间就是那么多，所以很多景点之间他就必须要取舍，说哪些才是他想要去的，然后他哪些可能就要放下，这是取舍动作。第三个会学会的体谅，然后了解父母平常规划的一些的辛苦就对了。然后比如说他们规划要去走步道，然后或者瀑布要走很久。然后他们自己就要心里有数，所以在走的过程中，如果上上下下会很累的话，他其实就不会在那边抱怨很多，因为这是他自己规划的。百岁银杏，种植银杏的话，20-30年才会结果，所以通常是阿公种了，孙子才能吃得到果实。所以又称为公孙树。好，我全部是这边背来的 ，OK。它是银杏，赞赞的，银杏吃了补脑，多吃。哎呦，怎么会是这样子嘞？满月圆，好吧，它是枝干的意思。这边分享一下满月圆这边整个步道哦。那步道狭长型的，直去直回，然后尽头的部分的话有两个瀑布，一个是处女瀑布，一个是满月圆瀑布。然后我们这一次去看了处女瀑布那边，整个是仙气爆表，非常的迷人哦，建议大家可以来走一走。那整个步道的话，其实8成的部分都相对是平缓的，然后在后面要到瀑布区的话，大概几百公尺吧，稍微有点坡度，但是我觉得还蛮适合带小朋友，然后长辈来这边走一走，呼吸这边新鲜空气，吸收这边芬多精哦。好，满月圆推荐给你们喽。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欢迎分享、按赞。如果想要看到更多影片的话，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再见。我是史蒂夫。你好啊，这里已经是我地盘，你们看到这边有候鸟，这一带已经是我的喽。
太好笑了吧？所以这是你尿的是吗？对的。你的猴尿，所以你是猴大王。不是孙悟空吗？那金箍棒在哪里？